怎么样才能把这第100枚导弹的发射权争取到咱们战刃连的手上？只要这个时候我们战刃连能有一封血书，一封用鲜血写的请战书，就一定会感动旅长和长官。你把我带这儿来几个意思？我们连呢要写一封血书，可是这个供血不足，帮你把风你就尽管抽。这是你写的？在哪儿找的鸡？放这么多鸡？您可以瞧不起，但您绝对不能瞧不起战士连战士们的意志。王将军，我知道你那点小心思。别说这封信是用你的血写的，就是用你们全体战士连的血写的，我都不可以信任你。一个连军装军衔都敢造假的人，我凭什么相信他？